下了一夜的大雪，早上起来发现外面白花花的一层。带小黑出来感受一下冰雪世界。哎，给它放下来了。好玩吗？别老跟着我，自己玩。这里有一个水坑，他走到这里就自己玩起来了。鸭子果然是天性都喜欢玩水啊，看他跟不跟。有水了不要我了吗？我再走远一点。果然是有水了就不要我了。我回去了啊。还不过来，再不过来我真的走了。着急了，过来了。像小孩子一样，看着你走远了，他才追过来，非常贪玩。里面听到有好多黄腿鸟的叫声，过来，过来。突然想起了咱们之前养的那一只，我很久都没有找到它了。在这里面，我们过去看一下。小黑，快跟过来。过来过来。哦，看到我全飞了。看来这里面没有咱们养的那一只，不知道它还好不好，很久都没有找到它了。来，脚丫子冻冰了，赶紧给它暖一会儿。那群黄腿鸟越飞越远了。哎呀，小黑冻得有点发抖了，我们带它回去吧。喜欢小黑的朋友们可以关注我，我会持续更新它的成长情况，感谢大家的支持。